别人旅行是打卡景点，这3位是在荒野解锁地球的隐藏菜单。为什么人类能站在食物链顶端？因为真的什么都敢尝啊！硬核到让我怀疑他们是贝尔失散多年的兄弟。别人是钓不到鱼就回家，他们是钓到鱼就去找更野的食物。原始森林版 Omakase 直接开席，不仅有炭烤虫虫盛宴，还拿出了炭烤老鼠，我大受震撼。尖尖的牙齿，小小的耳朵。吃烤鱼的时候，苍蝇闻着味儿就来了。到了圭亚那的亚马逊河流域，巨骨舌鱼、吸血鬼鱼都被他们钓起来了，可还是得放回去。转头又寻找新美味，不管是生吃虫子还是烤虫子，他们是越吃越上头啊！哇，滋滋冒泡，烤了一下，好香，太嫩了。还品尝了原始森林特色菜，体验当地人用木薯做主食。现在这样子就可以直接吃了，就有点像我们吃的玉米粒，熟的，酸酸的，有点香味。主打一个大自然给的都得尝尝。蒙古纳烫、折罗龟接连上钩，钓鱼小分队钓稀有鱼种是一把好手。那些鱼看着就肉质鲜美，结果呢出于保护，只能眼巴巴放回去。这仨狠人彻底颠覆了我对钓鱼佬的认知。但说真的，看完居然有点馋，甚至有点想报名。环球钓鱼大冒险竟然被拍成了荒野求生美食番，还没看够的赶紧去小破站看看人类是如何用胃征服荒野的。透过他们的镜头，我们也能看到地球这些神秘角落的另一面。